我感觉是的。啊？是的。我就看那个都是010F 嘛。教练车的那个方向机坏了，然后和我师傅两个到我们这个市里面这有一个拆车的地方，现在看到这个灯泡，现在它这个方向机和教练车基本上差不多。现在就是在问修理工到底是不是的，要是的就把它拆走，然后回去装一个。教练车那是什么样型号的？你们知不知道？咱也不懂，但是它那个上面有点不一样。这里面什么车都有，真不是报废的，只能拆零件啊，拆零件然后到门口，你要花钱买。啊，哦，那个小丰田不错，这轮胎是新胎的，你看，这新胎给它拔走。前面两个是的，前面是吗？都是新胎，4条新胎啊。玲珑的，玲珑的，不是胎不是好胎，但是这个胎是新胎。新的。问问这胎拆掉一个买走多少钱？装面包车上用吗？装那个跑落顶上用呀。兄弟们，白聊折腾半天，人家那个方向机人不让拆，是因为什么？漏油，漏油的东西不给拆。我的个妈的，真热，一阵汗一阵水，白忙活半天。现在还要把这个方向机，看到没有？我们得去拿去让人修，方向机老是卡顿，现在这不让拆，只有去修了，没办法。正好就是这种方向机，一模一样的。你自己报吧，我看两人抬不好抬。我这师傅要重量我自己报吧。你不是师傅吗？你有劲啊？什么车？驾校那种教练车。最近油不知道。劲呢？你天天劲呢，都给我扫到身上了。跑完。真正干活的时候没有劲了。这方向机你都多少年没修过了吧？就像这样，对，打不动。紧接着又能打动了。这现在正常的。哎，怎么又正常了？这现在是正常的。那咋回事？你底盘可卡？底盘好像有的地方也能碰到吧，可能是碰到的地方卡住了嘛。这正常是吧？这会儿是正常的。还能是底下哪里有蛮卡到了吗？你打不动的时间，你来回方向盘都有打动。对。你这现在是正常的，那谁知道你搁车上到了底盘哪里可有卡了，可有啥？谁给你拆了？就是高口的那有个修车的。高口搁大华嘛。高口搁哪了？我靠。启东矿。哦。启东矿谁搁你？大华。哦，大华你拆的。啊。那现在你说是正常的，没坏。这回是正常的。这回正常。对，你谁知道你搁车上的时候。那他这回要正常，那就说明是车底下拿来一打的时候卡住了。还有一种现象是发动机油阀卡了。就那种感觉，有时候一加油门又能打了。一加油门又能打动。啊。那可能是发动机油阀毁了。油阀在哪里啊？搁那里边的，这发动机油阀现在还没有，还得先发了。那你给他拆掉看看，叫他发过来发一个呢？发一个什么时候能到？发明天。明天。对。那行，给他发一个吧，我估计是那种情况。